这边的新闻是那个我们1946年啊，台湾光复之后的第一次霍乱。墙壁上的明报记载，布袋的胡役平息，患者129人，死亡86人。那是1946年，二战结束后的第二年，基隆、高雄、布袋这些港口市镇开始出现了霍乱的病例。战后是第一波，就跟大陆来往，然后过了16年啊，1962年又开始第二波的那个霍乱。那第二波霍乱比较快，46天就结束了。1946年，嘉义靠海的布袋港只有这么一条通往其他乡镇的连外道路。一年一西边啊海咧，啊南边、北边海啊，只有单边一条路呢。布袋和厦门通商，有商机，也带来了病菌。霍乱一来，布袋唯一的连外道路被警察管制，封起来了。布地一条要出入的那个溪啊，封起来吼，要出入袂当出入。啊，你讲那较大内面人啦吼，就是讲人口较济，伊无米啊，无旱枪，啊无茶人遐，一定话你讲吼，无人吃就会滚强啦。啊，你硬要出入，啊伊啊那个集群的人吼，鼓励唔好出入，啊当全冲突起来。我记那时我了看到吼。迄、那个拍啊，近来迄个防迄个遐执勤的迄个警察，互拍啊来，倒转来破地的迄个派出所吼，倒伫派出所，倒伫土下林呢。老中医当年只有15岁，他说以前的人只能认命。天公伯决定啦，啊，迄、那个时阵嘛无啥物药啊呢，破烂的症状就是土盖老啦。啊，爱吃盐水虾啦，啊，只有是盐水虾尔，以外嘛无啥物特效药呢。战后第一波霍乱发生在政权交替的真空状态，全台湾死亡2000多人，死亡率接近60%。16年后，1962年，东南亚的霍乱大流行，嘉义铺子的陈天慧医师是第一个吹哨子示警的人。有一天，他的诊所来了一个严重拉肚子的欧巴桑。不是普通来看老菜，啊，那是无休困的疲惫个，啊，看起来吼，已经脱水脱真济啊。他就看他这个双眼凹陷，然后手指头因为脱水干瘪，就像高丽参一样，所以他就立刻找两位护士。在他的双手还有脚同步给他用点滴全速去灌水，那他又觉得说这样的一个水泄并不是一般的传染，所以呢他就采了他标本。台大毕业的陈天慧曾经担任马偕医院的外科医师，回乡开业说是外科，其实是全科，内外妇儿全部都看。诊所聘有检验人员，但是那一天大家都怕真的是传染病，不敢做，所以父亲就自己做了。那他就跟教科书比对，确实他看到的是霍乱弧菌，就像一个痘点一样的，所以他就通报嘉义县卫生局。但是一开始他们就说你不能乱讲，这种传染病啊，知识体大，台湾已经有16年没有看到这种病例，因为上一次是1946年。那这个会影响台湾农产品外销，渔获外销很大。但是父亲呢，他就不死心，他就拿着他所染色的那个玻片，自己跑到嘉义去给这些人看。看了以后呢，他们就知道这是确诊。这波霍乱，全台湾死亡24人，死亡率下降到6.3%。霍乱至今没有特效药。只能靠四环霉素、链霉素来减少菌数，防治霍乱最重要的还是打疫苗。1962年那一次统计注射了大概100万人次，那时候打疫苗嘛，要注射证，上火车买票要这个证，或者是你在小站上车，你要出大站，台南、高雄、屏东的大站，你没有注射证，你就不能出站到市区，就先打一针。再让你出门，再让你去。
霍乱弧菌喜欢住在粪便里面，它攻击的是人体的消化系统。被粪便污染的水和食物进入人体的小肠，霍乱毒素就会刺激肠黏膜细胞，使得大量水分跟电解质进入小肠，人类就会拉肚子，严重的会造成脱水、酸中毒，最后休克死亡。那么，这么可怕的霍乱弧菌是如何跑到我们的生活中呢？为什么老太太吃了虱目鱼就得到霍乱？其实用水肥去养鱼的是无锅鱼，虱目鱼它是吃青苔的，所以虱目鱼不会有污染到。可是，在贩售的时候，两种鱼一起卖，就会被污染。其实我们鱼煮熟了没事，可是我们的手去污染到那个餐具，用餐具去吃到，那就会得。到1962，哈，我们的政府公权力比较好了，就禁止那个用水肥去养鱼，然后到乡下去设置水塔，还没有水塔的就用消毒片去水井杀菌，把那个霍乱弧菌杀死。嘉义布袋的这个蓝色水塔，就是1962之后防治霍乱的措施。有了自来水，就不再饮用被粪便污染的井水或河水了。19世纪末、20世纪初，霍乱在亚洲有6次的大流行。这是1919年日本大正8年得到霍乱的病人，在台北古亭的病患家门口有警察看守，不可以随便进出。大道城的病患家中要喷药消毒。当年福建的福州、广州的汕头被公告为疫区，所以基隆、淡水、高雄都设有船筏检疫。警察会在街头管制生鲜贩卖，民众要打霍乱疫苗。病患移送的过程要用布巾隔绝。这些措施就是防治传染病的基本动作，跟现代防治武汉肺炎没有太大的差别，